没人在乎我。你别给我镜头了，求求你了。我们见过好几回了，腻了。看，没人在乎我。 应该说你要吃不了，我不会。我要吃蒸羊羔。这什么讲究模样？今天你过生日，要不过生日咱们应该我给他做一顿吧，他是首席。哦，对哦。要不这样吧，你进去做。大家每次谈恋爱我在。待会儿你开始尝一口你的面，然后念你的餐。车里面等你们。别走了。别给我镜头了，求求你了。 手在这儿，我拉你，好不好？你不用伸手，我会拉住你。要汉堡吗？比武校。我们见过好几回了，腻了。我哥为什么比赛？那个。别说了，又没干嘛。是的。我还有2只手臂撑不开啊，人还在。是我来。啊，对，我手里还有东西。对，你就做脸让我知道，咱们俩一起咬这口。来，妹妹要叫到你脸了，对的。3、2、1，开始。不好意思，我们的同学回来给再来一次。2、1 ，Action。 肉饼上，一根小乐乐饼。哈哈哈！差不多差不多。这样会不会像拥抱小孩一样？靠这么躺着。这样。到这里啊，对。刚才我就说，不可能是这个。我妹没什么朋友，只喜欢这样。确实，我长得还可以，一定要说吗？必须说，那什么好谦虚的呢？本来就长得可以。那从这里上手，腿还挺长的。对不对？好。打扰一下，去年的比赛这边就把鞋子弄掉了，会让我看一眼，对不对？那我帮你。预备，3、2、1。过去。好。等一下，我你往前走一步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这周回来的。这哪包？就这个，这个录音老师，现不是啊。我给
好，开始。看，哎，还可以啊。来拍吧。好看，好看。神功大成，再来这个。昨晚练了一晚上。那就错。留言告诉我你想看到谁。You never was so fond of memories. It takes那这个也是这样吗？我跟你讲，贴在背后。蛮高的。他两只手。三米钢管。这个炮上那个位置，我就要转到那个位置。对，发一点点，发一点，发一点。对，接太多了。啊，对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好 ，OK。对。对啊，怎么飞起来？这样。对。上马。你不用，你啥也不用动，你就把手放在。对。第一次见到你，就想认识你。糟糕的天气里遇见了你，是暴雪里唯一的慰藉。怎么会有这样的人，带你上雪山，又开车狂奔到盛夏海滩，在沙滩上给你一整箱冬天的雪。爱和梦想是我们彼此存在的意义。台球和你占满了我的世界。没有非去不可的地方，没有真心想要的东西，更没有非要在一起的人。直到在暴雪时分遇见你。生活有时失意有时赢，希望爱情没有暴雪，只有情。Ready? Roll camera. Ready. 3, 2, 1, action. 其实两个人有点像两个世界的人，他在里面，可能我在外面。这个其实挺浪漫的，因为两个人还没有认识，微信也没有加上。我觉得这个 OX 我就直接问出来行不行？我在哪？你怎么了？我的意思是，这几年稍微有一点压迫一点。
不方便。我怎么可能不方便啊？不能按，不能按。对，再加上然后那个点一下，就是漏了一下，可以啊。这道都走反了。他一直很明显吗？对，我后来发现有些都。行了。你要不要补鼻子呀？鼻子看的很厉害。好了，过了完美。有点吧，不一样。我都是这样子的，是不是？吹风。微信。然后等那个重下了。跟你讲，这手饭就到楼下去。那你有厕所啊？哎呦，对不起，导演。我来吧。没事。提前。说话了吧1、2、3 ，OK。过分，我没有。1、2、3。往那边走，越近了。来，这边请。来，这边请。那不是红的，那不是红的。看左转嘞，还是直行嘞？要左转。来了来了，来准备，开机。我觉得这场戏要是拍的厉害就行了。看着我后背，然后你说的，一路啪啪啪啪。哎，你叫我干嘛？真是假的！我就在那边一路把你拽下来，然后我说过了，我就把你拽回去。这是我在后面滑倒，在前面拖。我把你拖住。啪啪啪！刚那个真的不是我演的。哎，一害羞加滑倒。不用。对。老妹儿，咱没见过雪能吧？没见过这么小的雪。没见过雪啊！干啥？不知道这有 WiFi 啊？你挺会省钱的。我先把这些吃完。对，没有事，那时候就是零卡，来吧。一点也不把俺当外人。我拿我当外人。没把你当外人，怎么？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你就在这比量一下。那就比量一下我的视线，就是看在这儿，然后再看一个画。对，他已经成功的把咱俩都带成东北话了，我有感觉。不是，我觉得我们俩被他绕进去了已经。没有。让大家不知道我
是干嘛？真的以为我是有事儿还是干嘛，是吧？后一个他们给你的上线箭头。老晕。黄金手鱼嘛。摸耳朵，摸那边我看不见。哎呀！我给你开机，然后我再进场。好。准备好了吗？赵导演，那现在目前看的可以吗？我去当演员了。陆星辰，我自己走了。去哪儿了？去哪儿了？李阳，别管了，给我吧！你说我去哪里？李阳，求他帮我！不要问，知道他是谁吗？孟小冬的妹妹。我真的还是你照顾我。真甜啊！我就是那种铿锵有力。嘿，一字一对有合唱。模仿前面儿。他干什么？我真的演的你爸爸，你问导演吗？啊，看谁呀？看谁呀？演的你爸爸呀。那是你爸爸吗？叫梦雨，好不好？叫我一声，给你个红包好不好？不可以骗你，这都太幼稚了。哼，我不知道，再学不许下去。小果，哇，哎呦！我看到他了。我走了。哼。对，慢点啊！啊！怎么了？怎么办？看到了。看到就看到了。哇塞！ No. 你看，先习惯一下。准备啊！哎呀！好了，我们和好了，给你吃樱桃。